我们讲一下币安、比特币分风采豹子追号法。首先呢，我们要选择方案设定可以把这个方案呢给删除掉，然后选择添加一个方案那么这个方案叫做三星豹子追号法。那么然后我们选择后三只选单胜，然后我们用那个缩水工具去缩水一下豹子有哪些？豹子总共10注，0001122333444556667777888999。那么豹子呢10注，后三总共1000注，理论开出的概率呢就是1000分之一，对不对？那么我们可以然后把这个复制一下，把这号复制到这里面，然后呢下一步很重要，我们就是1倍去追就可以了然后这里呢我们选择原模式投注监控，我们就是挂了157之后再追，投注监控打开一直监控就可以了。也就是说他出豹子，那么157以上没出的比如说这个是豹子对吧？我们看一下有没有豹子有没有出豹子。那么如果他157以上都没出，那么我们就开始追豹子那么平头就好了，然后平头可以来个追踪为止非常简单，然后保存一下就平头就好了，都不需要背投的然后我们选择自动投注它会监控你的一个投注记录，只要达到有157以上没有开豹子的，然后它就开始追了这是豹子追号法非常简单你只需要知道豹子是什么，然后你知道它的理论概率，然后我们去追就可以了。好非常简单，今天呢就讲这么多。